大家好，欢迎来到微观世界，我是 Vicky。那今天呢，我要跟大家聊一片景色宜人但是神秘恐怖的三角海域——百慕大三角。我们说到百慕大三角的时候啊，可能会有很多人把它称为百慕大，就这三个字儿。但实际上啊，这样说是不对的，因为百慕大呢，一般指的是百慕大群岛，它是一个英联邦的国家，而百慕大三角呢，是由百慕大群岛到佛罗里达南端到波多黎各这3个点组成的三角形海域，它的总面积呢是116万平方公里，相当于3个日本那么大。有很多船只啊、飞机啊到达这片海域之后呢，都神秘的消失了。更奇妙的是什么呢？那有一些人或者是飞机在这个地方消失后，过了很多年之后呢，他们又出现在地球的另外的某一个地方，而这些消失的人呢，也不知道自己发生了什么，以为就是一瞬间的事情。那很多科学家呢，都试图用科学的方法来解释这些奇怪的现象，但是呢，理由总是显得那么捉襟见肘，不能够让人们信服。所以呀，在这个地方有很多的猜测，有的人呢说是虫洞，有的人呢说这里面有外星人，或者是地心人，还有的人说呀是亚特兰蒂斯的能量。那么我们就一起看一下，在这里曾经发生过什么事情。百慕大三角这个地方最早进入人们眼球的时候呢，是1964年，有一位叫做文森特·贾托斯的人啊，在一本名为Argosy 的杂志上写了这样的一篇文章。他说，哥伦布在他的航海日志里面曾经有过这样的一段文字。当年呢，他在海上航行的时候，途经百慕大三角地域，突然呢，罗盘就失灵了。还好呢，有丰富航海经验的哥伦布还是能够找到方向，继续向他之前规划的向北方行驶。但是没过多久，更加奇怪的事情就发生了。哥伦布和船员们呢，都看到了一个发光的圆球从海平面向天空的方向移动。那这篇文章发布之后呢，有很多人都对百慕大产生了浓厚的兴趣，开始狂热的研究和讨论哥伦布那天到底遇到了什么样的状况。他和船员们看到的到底是稀有的海洋生物呢，还是外星人的座驾呢？在1905年的一天呢，一位名叫布莱尔的神父，在有一天的晚上，乘坐魔法号从迈阿密出海，驶入了百慕大三角区域。没过一会儿的功夫呢，他们就撞到了东西，船不能动了。于是啊，他马上向求救队发出了求救信号，并且报告了准确的位置。但是，当求救队用最快的速度，也就是19分钟赶到的时候，什么都没有发现，海面平静的就像睡着了一样。那有的科学家呢，就此推断是他们的罗盘出现了问题，报告了错误的位置，但是也仅仅是凭空想象而已，不能够赢得大家的信服。1918年一战的时候啊，美国独眼巨人号军舰被委派任务，把一批物资送往巴西。独眼巨人号把货物送到指定地点之后呢，从巴西开往美国的马里兰州巴尔的摩的路上，途经百慕大三角地区的时候，就这样凭空消失了。军舰上最后一条发出的信息是天气晴朗，一切安好。在那之后呢，就没有发出任何的信号了。而且呢，因为它是军舰嘛，所以地面的指挥中心始终保持着与独眼巨人号的联系，并且时刻用雷达关注着它的位置。而这艘船呢，就在扫描仪上歘的一下消失了，不见了。指挥台第一时间企图用各种通讯方式呢联系独眼巨人号，但对方始终都没有回音。救援队呢赶快前往消失的地点，但是呢一无所获。而这一次啊，科学家强行给出的解释是独眼巨人号超载了，但是这个理由呢遭到了军方强烈的反对，他们坚持说是没有超载的。1872年11月5日呢，玛丽塞勒斯特号承载着10名人员从纽约出发，要将1700桶工业酒精运往意大利。这10名人员呢，包括船长本杰明·布里格斯、他的妻子、他2岁的女儿以及7名其他船员。7天之后呢，德格瑞迪亚号也从纽约出发。又过了3个星期左右，也就是12月4日，德格瑞迪亚号遇到了玛丽号，但是呢，发现玛丽号的运行航线和运营的状态非常的奇怪。那因为2艘船的船长呢是好朋友，所以呢，德格瑞蒂亚号的船长就派人坐着救生艇上船去查看。
奇怪的是呢，他们发现玛丽号的船上一个人都没有，船体状况良好，食物和水非常的充分，船上的贵重物品和运送的货物齐全，但是除了船长的日志之外，其他的文字资料全都不见了，丢失了6分仪、一个航海表，并且救生艇也找不到了。那经过观察呢，救生艇的绳子是被人砍断，强行丢进海里的。看来呢，大家逃生的时候是非常的匆忙的。船长的航海日志呢，大概停留在10天前，也没有记录下什么特别的情况。那这件事呢，在当时轰动一时。那社会上的猜想呢，也有很多，许多有关于幽灵船的电影都是根据这起真实的事件而改编的。1948年1月31日的清晨，一架名为虎星的，当时承载了29名机员及乘客的客机，原定呢是从英国的伦敦飞往古巴的哈瓦那。虎星的机长呢叫做麦克米连，事发的时候呢刚刚离开其中的一个加油站，这个加油站叫做亚速尔群岛的圣玛利亚岛，刚离开这儿没有几个小时。在开到了百慕大上方区域的时候呢，机长麦克米连呢就像平常一样跟下一个加油站，也就是肯利这个地方联络，来确认呢航机的飞行方向是正确的，并且告知对方到达那里的时间呢大概是第2天早晨的5点钟左右，而这也是虎星的最后信息。由于知道它精确的最后位置，所以呢在确定航机误点之后，营救行动就马上开展了。不过呢飞机却不见踪影，别说是飞机本身，就连一片残骸都没有找到。在1945年的12月5日呢，一支由5架美国海军 TBM 复仇者式轰炸机组成的14人训练的飞行中队离开了佛罗里达州劳德代尔堡，飞行了一段时间之后呢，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了。有报道称，复仇者轰炸机的设计足以长时间的浮在水上，而且据报呢，机队消失的那天天气晴朗，海面平静，如果是飞机失事，理应发现飞机的残骸才对。然而呢，不只是没有发现这些飞机，就连搜救的海军 PBM Mariner 水上飞机也消失了。而海军的调查报告上是这样写的：未确知的原因引致意外，使得整件事情更加耐人寻味。那比起上面的这些事情呢，最后这件事情更加的稀奇。1954年的时候呢，加勒比海上举行了一场由夏湾拿到波罗黎各的一场越洋的热气球比赛。驾驶员夏利洛根和戴里诺顿驾驶着自己的氢气球与其他的48个人角逐。那天啊，晴空万里，能见度非常的高，可这2个人驾驶的氢气球呢，就这样消失在众目睽睽之下了。奇怪的事情还在后面，在1990年的时候，这个氢气球又在古巴和北美的交界处突然出现了。那古巴军方当时啊，刚刚在雷达上发现的时候，还以为是美国派来的秘密武器或者是间谍什么的。当时呢，古巴飞行员珍妮·艾杰杜少校还这样说过：这么好的天气，前1分钟还什么都没有，下1分钟就出现了一个热气球。古巴政府呢，本来想击落这个不明飞行物，但是经过考虑之后呢，还是让他们迫降到了海上。最后啊，由巡洋舰把这2个驾驶员救了起来，送到了海军基地受审。那这2个驾驶员也是非常的迷惑呀，他们称呢自己是在加勒比海上参加热气球比赛的，根本就不知道，竟然时间已经过去了36年。他们回忆称呢，好像身体有一些轻微的刺痛，仿佛是被电击了一样。接着呢，眼前就是一片的灰白，然后就看到了古巴的飞机。这个事件啊，在当时引起了巨大的轰动，有很多人猜想，他们2个实际是进入了时空隧道，才在瞬间穿越到了36年之后。那对于这些所有奇妙的事件的解释呢，无论是科学家还是超自然研究者们，都纷纷有了许多的猜想。有一派认为百慕大三角下面是消失的亚特兰蒂斯城，那这个呢，并不是空穴来风。美国有一位公认的超能力者，叫做艾德加·凯斯。有关于这个人的维基百科呢，我会在下面发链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他的超能力是什么呢？就是通过自己的感应、预感来得知某一个事物或者是某一个人在什么时候发生了什么，他现在在哪里。
在20世纪初呢，他曾经预言说亚特兰蒂斯城应该呢就靠近比米尼的加勒比海里面。那在这之后的1968年的时候，非常有名的比米尼路就被发现了。那关于比米尼路呢，有些朋友可能不大了解，我大概的在这说一下啊。它是巴哈马比米尼岛下的熔岩，水下熔岩。但是经过考证呢，这个不是一般的熔岩，它是涵盖了城墙、道路、墩台、防波堤或者是其他的人造结构的。那很多人呢就认为比米尼路就是亚特兰蒂斯城的一部分，那也是因为埋葬在这里的这个古老的城池散发出来的特殊的能量，使得这里发生了奇怪的事件。当然了，科学家们也纷纷给出了自己的科学的推断，其中一个被普遍认可的说法就是海湾流。海湾流的百度百科我也会在下面发链接，因为它很深奥嘛，给那些感兴趣的朋友去看一下。那我在这儿也是稍微解释一下啊，海湾流呢，它不是普通的海流，而是海洋暖流。那我们形象一点说呢，就是在海里面的一条河。对的，海里面的一条河。海湾流呢，是以每秒钟2.5米的速度，按照自己的航线进行行驶。由于一系列复杂的海洋动力学原理呢，这条海湾流很容易在它的沿线产生巨大的漩涡。这个漩涡呢，就引起海水的强烈垂直混合，它能够将附近的船只和飞机以极快的速度被吸到水底，在一瞬间消失得无影无踪。那么问题来了，这种奇怪的海湾流又是怎么形成的呢？迄今为止啊，没有任何科学是可以解释的。于是呢，超自然研究者又将它归为是外星人的恶作剧，或者是亚特兰蒂斯城的力量造成的。但是你们知道吗？虽然百慕大发生过那么多起船只和飞机的失踪事件，然而呢，它连世界危险海域的前10名都挤不进去。那排在前几名的海域，大多呢是聚集在亚洲和欧洲地区。世界上排名最靠前的3片危险海域，一个是地中海，一个是大西洋所属的北海，还有一个是同属于大西洋的黑海。这3片海域的事故率才是高的惊人。百慕大呢，只是船只和飞机消失的很奇怪，但是事故率却没有那么高。换句话说呢，虽然它很神秘，但是它并没有那么可怕。那么对于百慕大三角这片区域，屏幕前的你们是怎么想的呢？请留言和我一起讨论吧。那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或者是我本人呢，请帮我点赞、订阅、留言、转发，并且不要忘了点击小铃铛，这样呢才不会错过我的每一期视频。如果你们有任何想和我说的话呢，请大家留言告诉我。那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下一期视频我们再见吧，拜拜。